和夜市有着琳琅满目的美食，是国内外观光客慕名的观光胜地。全长380公尺，并设有180个摊位，以小吃、游戏、服饰与杂货组合而成，并以美食为最大宗。不论是小吃、山产或海产，可说应有尽有，五花八门的内容令人目不暇接，而且不乏多种老字号的摊贩。此外，六合夜市里还有许多拥有异国风味的摊位，像是土耳其人、墨西哥人、日本人、印尼人也都在此摆摊卖起异国料理，为夜市营造了多元的气象。